许个愿吧，宝宝。宝宝希望有一个大聚会。宝宝的美梦成真了，竟是一张藏宝图。原来是一顿超级美味的野餐。浆果和包包在看什么呢？哇哦，那是浆果最喜欢的一本书《阿拉丁神灯》。当阿拉丁抚摸神灯的时候，灯神就会出现，满足阿拉丁的愿望。太神了！咪咪，包包想起来了，他要给咪咪一样东西，会是什么呢？那是咪咪的搅拌器，包包为它修好了。咪咪给了包包一篮子红苹果作为答谢。啊，香喷喷的苹果，浆果也想要。也许神灯可以帮点忙。嘿嘿，其实是浆果想开个玩笑。浆果需要一点道具，一个亮闪闪的灯。浆果准备好了，它是不是很像一个灯神呢？哟，灯！这灯是谁的呀？许个愿吧，宝宝，什么都可以。等等，神仙也会饿呀。宝宝希望有一个大聚会，朋友们都来参加，大家一起吃美味的馅儿饼，还有很棒的音乐和舞蹈。还有，就这样吧。苹果虽好吃，可吃它的时候得想想这苹果是怎么来的。明天宝宝的愿望可就要实现呢。
再给大家讲灯神的故事，他是用苹果换来的愿望。浆果当然不是真的灯神，但是他明天要为包包举办一个盛大的聚会。不过在他看来，这一切并不难。聚会需要美味的馅饼，咪咪的厨房里有所有做馅饼的东西。这就叫看上去容易，做起来难呐！咪咪被吵醒了，这厨房里怎么乱七八糟的？浆果决定先去布置会场，可能会容易点儿。实际上，比他想象的要难得多。那么，就先去把音乐给准备好。浆果彻底认输了，他这个灯神很不合格，会让包包很失望的。浆果告诉咪咪自己是怎么骗的包包。咪咪说，也许一切还有机会弥补，但是一个人不够，得大家一起来，当然除了包包。咪咪给大家布置了任务。咪咪要给包包做他最喜欢吃的苹果馅饼。做苹果馅饼当然需要苹果了，可是苹果在哪儿呢？浆果，你必须得把苹果还回来。哎呦，这么好吃的苹果呀，可惜。派对准备好了。
神也该出场了。包包的美梦成真了。朋友，音乐、舞蹈，还有最好的一个大苹果馅饼，包包最喜欢的。灯神跳得太开心了，露出了他的真面目。好吧，这只是个小玩笑。天哪，原来包包一直都知道灯神是冒牌的，现在大家才明白，到底谁才是开玩笑大王。秀秀今天特别勤奋，所以早早的就完成了他的工作。美好的一天还有大把的时间呢，我可不能把时间浪费掉。浆果正好也提前完成了工作。嗨，秀秀！秀秀，我们一起玩个游戏吧，玩球怎么样？咱们换个游戏玩。我的呼啦圈。还得再换个游戏。有了，寻宝游戏。我们可以先做个大大的藏宝箱，然后让朋友们来寻宝。走，说干就干。奇迹发现了喷泉里的瓶子，好奇极了。喷泉里怎么会有瓶子呢？我得把它捞出来，好好看看。哎呦，这只瓶子怎么那么难对付啊？宝宝，你来的正好。
这只瓶子果然难以对付。瓶子里装着，竟是一张藏宝图。这让大家兴奋不已。快拿去给秀秀和浆果看看。可是他们俩怎么不见了？啊！琪琪说：“不用找他们俩，我知道宝藏怎么找，跟我来。”还是换个领队吧。咪咪确定，他可以带大家找到宝藏。赛普认为咪咪和琪琪都把地图拿反了，只有把地图拿正了，才能找到宝藏呢。赛普成了队长，寻宝速度加快了。看来哪个队长也不灵，哪个也没领队路啊，这可怎么办？哎，哪来的一阵风啊？藏宝图在那儿，还好，藏宝图没有被大风刮走。
你。这就对了，团结才是力量，寻宝得靠合作才行。宝藏出现了，原来是一顿超级美味的野餐。没有什么能比团结合作发现美味宝藏更有趣的。把这花拿回去，让它陪你几天。慢慢的，艾里克长出了茂盛的枝叶和花朵。他已经十分确定露营不是一件适合他的事情，大家都很享受露营的时候。